那接下来我们看一下哈，先来看一下这一个档案的图层的内容。哦，那最底下呢，background 这边就是有一个人，哦，他穿了一件跟阿公借来的西装，对哦，还蛮老板的对吧哈？那他想要说呢，那这个西装看起来比较年轻一点哦，所以说呢，想要在上面呢套一些花纹。好，现在那个花色的那个西装哈，西装外套其实还蛮流行的嘛。哦，这个看到有一些偶像剧那个他们的那个男主角穿那个服装加西的，我以为啊，如果说你再把时间拉长往前面10年，人家以为你是小丑，什么穿那个花花绿绿的。不过现在好像变很正常。那我想把这个这一个花纹啊，这个花就长这样贴过去，哎，两个问题。好，直接贴上去一起尬咪不会哦，对不对？一个棉被贴在这边是能看吗？哦，所以说呢，首先第一个我要先把衣服的范围先指定出来。就是衣服的这个范围啊，先把它指定出来，裤子不要了哈。好，好，那其实我在这个地方已经帮各位做好了路径了，啊，为了时间节省。好，那各位要用的话，当然是怎样呢？哦，在这边，这边有个路径就笔形工具我这边快速做一下，不过这还好啦，比上次那个和服应该好多，对不对？来看，打开我们的路径面板路径面板，那么放大一点。好，那最主要是衣服的外套的部分，那衬衫就不要了所以说我们就大概选一下放大一点，像这个转弯点一下，Auto Ctrl 键拉一下，这个点一下，拉一下就这样，这边点过来这边有一点点弧度，拉一下这边呢就直接走一下，可以吗？到这边不要拉出，不要有完全直线不要完全直线那你每一个角度呢，你就稍微调整一下，像这个像这个都这样就一段嘛，对不对？这样就一段，这样就一段。我把它调整一下，按 Ctrl 键可以去抓住它，放开又继续增加线条，拉出来。那这边也是一样，点一下，拉出来。那你等一下，你可能会发现，其实它有镂空的部分，我们是画不进去的所以镂空要额外处理。那等一下再来讲。像这边，我们都先处理一下，拉一下，拉进来那这个是一个我这一点不要了所以按下这一个 Ctrl 键自己还原一下因为我要走这一个部分，我要避开你手上面上花纹干嘛呢？金钱豹对不对这个这边加一下有落差呢，来两边抓一下，拉一下，有没有？把它拉一下那这边就要小心了这边要绕着他的手再放大一点有点形状有点复杂了我也还好啦因为弄 OM 嘛，反正也搞不清哪边是哪边，对不对看不太出来不过也不要差太多，倒是真的，这边要凹进去怪怪的，来，断掉了，断掉了，来，接一下，再继续，有时候断掉要小心一个拐杖到底是个别补那这边呢，其实有一小块没看到，没关系，那等一下我们再把它补充进来，这应该也是手指头，好了，这边算直线就不用调整了那到这边这边有一点小弧度，调整一下，这边也是一个弧度嘛检查有个弧度，调整一下，我说这样按着可以拖移它，这边有手要避开，这边的几乎是直线，不过我们还是把它稍微调整一下稍微调整一下，这个手还好啦就到这边算一个弧度，不过呢两边呢稍微调整一下，往下拉一下，所以这个出来一点点，对不对？这边还好，不调了。避开衬衫衬衫我是没有要调整的，这边这边是有一个小弧度，不对，不好意思，还原因为要连接过去才对是要这样子连过去的连过去，自己搞混的，对不对那这边呢符合，这边差一点的，来点一下，拉一下，这个点这样好了，来往上拉，就快结束了这边长度比较长，点一下，这边到这边嘛点一下，再到这边都是刚好都是一个一个的弧度嘛一个一个分开，其实都很明显也很清楚不会搞混这边几乎是直线终于快到家了这边不过呢，来这边接起来这边差一点点有弧度拉进去，我们就先按着拉进去
不止如此，我现在已经拉出这个形状出来，那还有镂空的部分呢，这边有镂空，对哈，还是在这个工作路径哦，这边有镂空，但是呢，镂空的话，我就要剪掉，知道吗？我就要剪掉挖空的部分哦，所以我现在在原来的工作路径当中，这里面镂空部分是要挖掉，挖掉的话呢，请到这边，路径操作这边，先选择什么？选择去，不好意思，这个刚才这个形状我是选什么？这边要选择形状趋向，叫不对，这个要选择组合形状，这个是上次留下来的了，我们画了一个奇怪的一个恶魔果实的时候留下来，对没有？来，这个组合形状这个，外面这层要用组合形状，所以人家各位开始在画的时候，请记得先到这边，去选择组合形状，记得哦，好，然后呢再来的话，我现在呢要再画下一段了，点掉下一段，你选择什么呢？去除前面形状这个，那再来画这一段，画这一个区块，再把它画这个区块，没选到，不好意思，要选到，这边也是一样，拉一下出来一点点哈，那这边呢就直接接回去了，一个点给它，先拉一边，这边再拉出来，这边再拉进去，概率是这样，那是不是挖空了，对吧？这边也是一样哦，也是去除前面形状哦，这段拉下来，拉上去，结合，拉过来，拉出来，好。那如果说你要再仔细一点，这边还有一小段呢，这边就不是去除前面形状喽，我现在要再画这一段，那这一段呢是要再加回去原来的形状当中，所以你要选择组合形状，可以吗？这个好，这一段，假设这段我也要了再怎么细小我都不想放过嘛，所以你看这边有一个小小点在这边，有没有？看这个因为缩太小，那它这一个点就是这一块，可以吗？好，来，我先请各位呢，把它，第一种做法就是说，来，我把我们的路径，Ctrl键按着，选它，变成选取区了，有没有？那进到我的图层底下来，选定花纹这一层，这边有一个叫做，将选取范围增加为图层遮色片，按一下，那它就会剪下来了，有没有？就剪下来了，这是一种方法，那选下来之后呢，我们就要做一个合成的动作，把它合成上去，来这边看一下。第一个选变暗，这个应该是 C 勾吧，对不对？这个不算合成上去的，这发霉了第二个选变亮，就没做嘛，对不对？那看起来好像是要选覆盖，可以吗？它就把它覆盖上去了。那当然程度上你要再去看嘛，要柔光好呢，比较自然一点，还是说用时光呢？时光应该不适合啦，要修嘞，好，你可以用上下左右键，强烈光源线性光源这些弄对不对？发光了这整个人对哇，这个应该不行所以看起来应该是覆盖好一点，对，覆盖会好一点，所以说都要去比较都要比较好，来好那底下这个衣服，因为它太暗了所以呢合成起来的效果是，原来颜色不是很鲜艳不是很鲜艳那我怎么做呢？那其实是这样了，你选择底下这张那把这个选取区，它就是一个选取区其实它就是一个色板嘛，Ctrl键按着就点这个色板，我选取区还会再回来，对吧？那我就到我的影像调整你可以先去除饱和度啦那其实底下张原来这个这个西装就有点红棕色其实是它有那个什么有色相就是有这个彩度在里面的。那我现在呢去做去除饱和度的结果是它就会变成灰色的那都还是有差那我再把它调亮一点调整亮度对比也可以，色阶也可以用亮度对比比较简单的比较简单。好了，我把它亮度稍微提高，对，对比也稍微提高，这样让它亮一点点，反正是这样，让它亮一点点，可以吗？如果不够你再调嘛。好了，确定。我把它做一个结束，它自动会结束了。